他活着，我能面对明天，因他活着，不再惧怕。我得的是纤维性骨失养症，那这个疾病的话是罕见疾病，然后医生跟我讲说2个手术都先做。它的会使我的骨头纤维化，然后它会使我的骨头容易变形和断裂，所以我小时候可能一个不小心一个意外，这样手撑在地板上，用力一点手就断了。我开刀大概有不下10多次。对，然后又因为长期需要卧床的关系嘛，所以我大概人生有12年的时间都是躺在病床上的。其实我在十几岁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就有很多次有想要自杀的念头，就是因为我觉得没有办法再走下去，我没有办法面对这一切，因为对一个那个时候的小孩子来讲的话，已经过于他所能够承受的东西。那我不知道我的病什么时候会好，然后我看不见我前面的道路。还有一本要专业。几年的话，有时候也会，就是如果骨头状况不好的话，其实我还是会打个喷嚏啊，就咳个嗽的话，就肋骨或者骨盆就裂。都一直憋咳嗽。后来我发现我的大腿就是弯曲角度逼近90度，那因为我的腿以前就已经做过很多次的矫正治疗手术。那开直了，它还是会变弯，所以我就想，这么没有用的腿，又这个手术又没有什么意义的话，干脆不要手。一般人可能会觉得很难过，会觉得失去了一个东西。可对我来讲的话，我觉得没有了它，我觉得我可以想象我以后的人生会是怎么样子，不一样。因为没有脚哈，我只要坐在轮椅上面的话，我终于可以到外面去生活，我不是一直躺在床上，然后这样子春夏秋冬看着每天的外面景色这样子的过日子。这是我爷爷取的名字嘛，然后这是他也对我的期许，就让我能够活得像我爷爷的期许这样子，对这个社会、对这个世界也是有帮助。上帝没有让我走，让我能够留下来哈，我也是希望有我自己的这样的一个经历去帮助别人，所以。你要知道，有人懂你的情况，不是只有你一个人这样子，而是大家都很努力的在挣扎，在生活。